原以为智齿和烂牙已经是普通人口腔问题的极限，没想到姜还是老的辣。我的亲生父亲最近成了无耻之徒，因为牙周炎，他一共拔了12颗牙，下颌几乎全军覆没，直接宣判了这个赛道的封顶。我一直以为这种老掉牙的事情起码要等到七老八十，但今年他才刚刚过完自己60岁的生日，吹蜡烛的时候都在替他捏把汗，生怕假牙脱口而出，大家满地找牙的画面照进现实。实际上，我爸的口无遮拦并不是孤立。第4次全国口腔健康流行病学调查报告显示，我国成年人牙周健康者仅为 9.1%。青春期结束后，牙周炎会以惊人的发病率攻击每个不注重牙齿健康的人，如不及时干预，最终的结果就是无耻。而且比起年轻人，老一辈人更能隐忍，所以很多人都像我爸一样，错过了很多本可以挽救的机会，也使得重度牙周炎成为全球第6位最多发的慢性非传染病。现在留给我爸的选择就十分有限了，不是要一直笑不露齿，就是要咬咬不紧的牙关，花掉半两比亚迪。这还是种牙进入集采以后的价格，要搁以前至少半辆沃尔沃打底。大家也可以说一说为自己的牙齿花过多少钱。要知道我们都还年轻，还有几十年的苦和亏要吃，所以牙齿的健康就显得十分重要。所以这一期就给大家讲一讲牙周病的致病原理、不同时期的症状表现以及相对应的治疗方案与价格，希望能帮大家及时止损，保牙护龈。牙周顾名思义就是牙齿的周边，包括了牙龈、牙周膜、牙槽骨和牙骨质。之所以会出现炎症，主要是由于口腔里的细菌在居中闹事。一开始细菌会以社团的形式附着于牙齿表面，也就是我们说的牙菌斑。如不及时清理，这些社团就会不断扩充军队，入侵龈沟内部，从明面转移到暗地，使得牙刷鞭长莫及，最终尾大不掉，逐渐钙化，形成牙结石。牙菌斑和牙结石里应外合，对牙齿周边不断侵犯，逐渐步入了牙周病的早期牙龈炎。患者的牙龈可能会出现红肿、增生、质地松软、失去弹性，刷牙和啃咬硬物时可能会出血。好消息是，这个阶段通常是可逆的；坏消息是，如不及时干预，牙周病的中期就会不期而至。菌团们继续深挖战壕，扩大势力范围，使得牙槽骨开始吸收，牙龈逐渐萎缩，形成更深更隐蔽的牙周带。此时你会感到牙缝变大，口臭塞牙，还会因为牙龈萎缩出现标志性的黑三角，也可能会因为牙根暴露而变得牙齿敏感。继续置之不理，你的牙周就会彻底沦陷，逐渐沦为牙周病晚期。你会逐渐感到咀嚼无力，牙齿松动，咬合也开始出现一些变化，比如牙齿移位、嘴变凸了之类的。最后就有可能像我爸一样没齿难忘。幸好在说话漏风之前，我们还有相当多的机会可以防患于未然。对于不同时期的牙周炎，好好刷牙都应该贯彻于防治的始终。换句话说，哪怕像我爸这样下颌只剩下假牙，也要好好刷假牙。目前国际上公认最科学的刷牙方法是大家都知道的巴氏刷牙法，说白了就是把一切菌团可能会驻扎的地方，包括牙齿表面、龈沟内外全部清理干净。说实话，方法是好的，但我爸要是愿意学或者学得会，现在也不至于刷假牙了。目前市面上有复刻巴氏刷牙法的扫正功能牙刷，但对于已经患有牙周炎的人群，过度的扫正其实并不算友好，因为牙周炎患者的牙龈往往比常人更加敏感，牙齿也更为脆弱。如果扭力过大、扫正过重，很可能会得不偿失。做了9年牙刷的老大哥笑容家第一时间发现了这个问题，推出了 P20 Pro。通过反复严谨的医学测试， P20 Pro 能在保证清洁力的同时，又能将电机的扭力控制在安全范围之内。且考虑到有些同学为了刷得更干净，有时候会不自觉地加重力度，再叠加一些牙刷本身的大扭力，可能会加重牙周炎患者牙龈的敏感和牙齿的磨损。所以 P20 Pro 还为此做了特别的设计，一旦察觉你用力过猛，牙刷就会自动暂停，提醒你调整用力。除此之外，刷头的选用上也颇为讲究，过硬的刷头如果打到牙齿，可能会增加对牙齿的伤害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 P20 Pro 还专门配备了全软胶包裹的缓震刷头，刷头内部还是有气垫缓冲结构，就像球鞋的减震气垫一样，能够有效分散冲击力，即使不小心碰到牙齿，也能做到不疼不麻不难受。P20 Pro 还内置了能区别不同齿面的传感器，通过识别不同的牙面，自动调整扫幅和振幅，以适应不同的刷牙习惯和不同的口腔结构，做到该震的时候震，该扫的时候扫。即使漏刷了也不要紧，它会通过可视化智能屏实时提醒你进行补刷。不得不说，在产品功能的研发设计上，笑容家是真的会在意用户的痛点，倾听用户的声音。所以如果大家对电动牙刷还有什么建议和想法，也可以打出来，让行业老大哥参考参考。
在与口腔细菌的对抗中，除了要挑选一把趁手的兵器，洗牙也是口腔保洁中的重头戏。如果军团势力没有及时清除，就会逐渐构建严密的防御工事，形成顽固的细菌堡垒——牙结石。这个是牙刷无法清理的。而洗牙则可以通过超声波将牙齿表面的牙结石击碎，在抛出器物冲刷碎石，最后给牙齿抛光，减缓菌斑和牙石的再沉积，一次100到300左右。有同学可能会担心洗牙会伤害牙齿，因为网上总有一些洗牙是骗局，会造成牙龈萎缩、牙齿松动、牙缝变大的传言。但实际上，洗牙恰恰是口腔科最脏最累的良心活。之所以会出现上述问题，往往是由于患者长期不注意口腔卫生，以至于牙石堆积成山，到了可以与牙齿相互支撑的地步。等清理完几十年的成年牙石之后，之前掩盖的问题全部暴露，洗牙就成了背锅侠。如果牙齿不清除更惨，因为它本身就是细菌的大本营，扶持只是假象，暗地里其实在刨牙齿的祖坟。运气好的话，刨出几个牙周袋，你就需要通过银下刮治来进行深度保洁，其酸爽程度和费用是洗牙的数倍，大概在1500块左右。运气不好的话，直接连根拔起。到了缺牙这一步，治疗方式基本取决于你钱包的厚度。预算充足的话，比较建议种牙，因为它的咬合强度最接近自然牙，且不会伤害邻牙。集采之前，一颗牙平均要花7000到2万；集采之后，一颗只要3000到1万元。如果你预算有限，也可以考虑义齿。义齿也就是假牙，分为固定和非固定两种。固定义齿需要磨小缺牙两侧的健康牙，再用连续的牙冠粘在上面，患者不能自行取下。根据材料的不同，一颗牙冠的价格大概在500到5000。活动性义齿的价格相对便宜，但也只剩便宜了。哪怕你一颗牙都没有，整口牙的价格也只要3000到1万。缺点是咬合力弱，舒适性差，每顿饭吃完都要摘下来清理，不然会巨臭无比。不用的时候需要放到清水里。以上这些还只是缺牙部分的治疗，牙周病导致的其他问题和治疗费用，我们也给大家浅浅的列了一下。属实是费钱又费人。关键是治疗完牙周病以后，你还是得老老实实的刷牙洗牙，还可能会像我爸一样多一个任务，刷假牙，何苦来哉？所以这场要与细菌持续一生的口腔之战，与其被动挨打，不如主动出击，将战线重新推回牙刷与银钩齿面的交界。要知道，与股票基金相比，口腔护理实在是一件低投入、低风险、高收益的投资。况且，电动牙刷动辄上千元的时代已经过去了。这里也要感谢笑容家在行业中的内卷，不仅从国外品牌的高溢价中突出重围，加快了我国电动牙刷的普及，也让作为消费者的我们用上了专业度强、性价比高的口腔用品。毕竟我们还没有充足的预算能在口腔科自由出入，也还有几十年的苦头没有吃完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觉得有点好看，或者对你有点帮助的话，可以关注我们，这样就可以了解更多的医学知识了。